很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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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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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牛，很牛，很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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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牛。哈哈，九蛋，哈哈，阿斌，哈哈，小陈，哈哈，小温，哈哈，林国。哈哈，微信喊一喊星辰，谢谢阿冰冰的爱心气球，好久没直播的感觉，好来边播边吃东西，嘿嘿，哼，酱油，我是酱油人。就是被酱油裹满的睡觉，谢谢 BB 的水晶四叶草，哈哈，小杰，谢谢小浩你的一颗心，大家晚餐吃了吗？嗯，谢谢小彩的圆梦烟火，谢谢小彩，谢谢装的香槟香槟，谢谢 Mark 的缘分相遇。好假好假，哼哼，大家刚好看首播吗？谢谢康妮妮的吻手礼，今天可以来聊聊活动，谢谢小彩的告白气球，啦啦啦，哈哈姐姐，哈哈本人，谢谢抓的爱你会员票，谢谢，谢谢抓抓，谢谢 biu biu 的缘分相遇，对，谢谢 Hoin 的香槟香槟，对，是加很多水饺的，加很多酱油的水饺，哼哼。谢谢 Hoin 的香槟香槟。谢谢抓抓的会员票，好，大家晚安安安、啊、虾子水饺，我只爱吃虾子水饺，谢谢 biu biu 的一颗心，谢谢装的会员票，来放个音乐，我真的是休了好几天呢，大家有没有觉得我消失很久？我直接前八天都没有直播哎、欸。谢谢后影的钻戒，谢谢后影，哈哈，晴晴，谢谢后影的冰晶玫瑰，有一种我超久没直播的感觉。充饱电啊！对啊，太累了，连睡好几天。嗨，汉克！我跟你们说，真的是睡眠充足，真的太快乐了。好久不见。对啊，我跟你们说，我那一天活动真的是玩到没声音，真的是玩到没声音，很扯哎、欸。谢谢云南的能量饮料，因为我其实玩到前面的第一段的时候，我就已经没什么声音了。谢谢奥比王的缘分项链，哈哈，坤生，哈哈，子听，辛苦，很好玩，谢谢大家，可以跟我分享一下，就是玩的心得，就是来库里基的心得。
我可以一边吃东西一边看大家分享。谢谢偶尔的圆梦烟火，谢谢，谢谢偶尔的圆梦烟火。其实看到大家来玩得很开心，我其实也很开心。就是虽然我真的是累到爆炸，我直接休了快一个礼拜吧。我还想说，哦，我现在能睡我就要尽量睡，谁都不能打扰我睡觉。我玩游戏很强吗？根本没有，好不好？好玩，好玩就好。真的是玩到虚脱，太累了。最好静好害羞。谢谢小彩的梦幻烟火，我那有虐爆你啊！谢谢小彩的秀蹦秀蹦蹦，谢谢小彩的秀蹦，我那有鉴狱专家。被秒杀的游戏好像没什么好提的，哪有被秒杀？下次活动也要带他。谢谢小彩的秀蹦秀蹦蹦，谢谢小彩的秀蹦，谢谢小彩的秀蹦。来呀、啊，下次再来玩啊！那他要玩得开心吗？突然发现我蛋糕了 ，QQ。要那个，要那叫什么补签卡？场地资讯是场地方给的哟，都秒杀是不是？来来来，加加加！哦，谢谢谢谢。第二个圈圈就是套不进，这哪有这么简单？谢谢阿冰冰的秀蹦秀蹦，不是圆梦烟火，不是秀蹦，看错了。谢谢阿冰冰，鉴于我们都是被电的，哪有啊？我还是有被电的时候，好吧？你们不要把我讲的这么厉害，我也很开心。谢谢抓抓的秀蹦秀蹦蹦，蹦蹦蹦蹦蹦。游戏环节放水，但玩得开心就好啊。汪汪唱歌的样子很让人怀念，真的假的？想我了是不是？谢谢小智的分享，剪帧数好看，对不对？很有那种底片感，所以我这次特别就是找那种底片感的风格。嗨，鱼鱼，边运边拍完的消暑。谢谢健全的圆梦烟火，谢谢。但我这几天可能就是比较少，就是被大家召唤，因为我还在休息当中，真的太累了。我觉得只要是醒着的时候，我想说，我要吃饱再睡。对，所以如果大家这几天没有召唤成功的话，再等我一下，可能时间都被我睡掉了。这样，谢谢健全的会员票，谢谢。你好像的 feel 有吗？有吗？谢谢健全的会员票，看你的新影片，谢谢。嗨，查查。鉴于被栗子秒杀，第二次本回城。谢谢小智的比克星，啊！谢谢天灵的啾啾你哦，耶耶耶耶！对，我办一场活动休息一个月，哈哈，小赖。玩大漠有点游戏体验，这不是我鉴于被电惨了，嘿嘿，嘿嘿，哈哈，亲亲，哈哈，玩喽，黑色拼图很难。谢谢嘉航的秀蹦秀蹦蹦，谢谢，谢谢嘉航的秀蹦，谢谢健全的金牌，谢谢小赖的冰晶玫瑰，谢谢健全的金牌。买操作这边，对啊，有听他说。
五个祭典烟火，谢谢，欢迎大家来帮我补一下祭典烟火。我没有放烟火，大家现在可以放了，你们可以帮我补放了。看什么？还拼不出来。对达摩完全没做。达摩蛮难的啊，但有抓到技巧就比较简单一点。黑拼图的呢？欸，对你们很好，好不好？那个跟我玩游戏，我是摊主，难怪还给你们先练习。奶奶拿手料理到底是啥？排骨酥。谢谢阿果的秀蹦秀蹦蹦，谢谢林果果的秀蹦秀蹦蹦蹦蹦蹦蹦蹦，谢谢林果果的秀蹦，谢谢阿果耶，yeah. 谢谢阿果果的秀蹦。排骨酥萝卜汤，但因为怕就是太难，大家会就是会答不对，所以我们要放宽一点。排骨萝卜汤也算对。对，排骨萝卜汤也算对。谢谢绿豆 sugar 的金色香槟，谢谢小糖糖，谢谢勇的我的观众，耶耶耶，谢谢优鲁鲁的爱你会员票，谢谢，有啊有有胡须章，很多地方都有吧，谢谢绿豆 sugar 的加油呀，谢谢优鲁鲁的爱你会员票，拼过自己拼过拼过啊。我在时限内拼完了，我们还要找了奶奶实测，对，找奶奶找妈咪找 QQ 实测，我们是有找人实测过的，就是你各位都拼得比奶奶还慢。对啊，谁会把芋头跟排骨放在一起煮啊，然后他们那个关注还特别跟我说，居然有人给我回答芋头排骨汤，欸，到底是怎样，太多颜色一样的了，谢谢抓抓的一颗星。听说你排的那个半个小时，谢谢康妮妮的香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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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康妮妮的香槟香槟。对，连 Q 跟奶奶都过了。时间还是突然变慢。看到眼花，当然我故意挑那种很难的背景给你们拼。拼图我当然是拼过，所有的游戏我都有先测试过。上野花不是你的花荣，花荣是什么？不懂我应该，恭喜恭喜，眼睛爆开。YT 影片数量17部啊，没有，怎么可能24半？女鞋最大是25，好不好？会说25是因为有些就是没有办法到25半，但25、25半应该都算对。顾摊的姐姐帮我一起拼完，大家你们真的是不太会拼拼图哦，我听到有人排那个，有人拼了半个小时哦，很难哦。谢谢林果果冲浪失败，谢谢林阿果，年纪差点打错，要打什么？还有什么能打？谁？
原来可以拼半个小时啊！没有，那个是摊位没人的时候。嗨啊，九六。所以你的名字，因为你玩输我，名字真的倒着写，笑死。还有双麒麟的会员票啊，谢谢点追踪。那蛋饼真的好吃，是不是？超爱。哈哈 ，Q 点 Q。怎么都会自首？谢谢嘉宏的烟火，谢谢嘉宏的烟火，圆梦烟火。没有，那拼图当然是要不简单啊！如果太简单，干嘛还怎么可能还会让你们组队？当然就是要不简单、啊，本质限定好。嗯。谢谢渣渣的熊宝，可爱。嗯，啊，嗯，谢谢渣渣的熊宝，谢谢林果果的刮胡子。哦，我没有算时间，但哎，我忘记是几分钟了，有算到我忘记几分钟。拼图超难。有差异，好评很多。当然呢、啊，当然是要给你们就是难一点啊。太简单还是我吗？我不会出太简单的题目给你们的，你们放心。哇、哦，谢谢林果的秀蹦，不秀蹦秀蹦蹦。谢谢阿果的秀蹦，秀蹦蹦蹦蹦蹦蹦蹦。谢谢阿果的秀蹦，秀蹦秀蹦秀蹦蹦蹦蹦。这个的特效很像迪士尼。谢谢好的快乐星球。什么是快乐星球？谢谢好的一颗星，谢谢纪伟的会员票。好，我把最后一颗水饺吃完了，等我一下。哎，他旁边不是有给张图吗？谢谢好的香槟香槟。那大家最喜欢哪一关？你就是一开始说图不要给。对，我一开始说图不要给，那我后来发现有点太过分了。谢谢好的香槟香槟，我原本说啊，干嘛给图啊？那他们拼一拼就出来了。然后后来发现哦，好像太难了，好给你们图了。哈哈悠悠，谢谢好的大声说爱你。谢谢卢帅的小号角，希望下次有机会扭到扭蛋。有人没扭到扭蛋的吗？哎，我真的有吓到，就是大家扭的这么快。活动很开心，那就好。谢谢猴子红玫瑰，不要涂要给底板，不会，我不会给底板。不是说扭不完，我以为扭不完呢、啊，我以为我已经抓很多嘞，结果居然还扭完了，我吓到了。虽然我只有参加到一半，还是觉得很好玩。真的假的？不给只会挂一票吧？应该会哦，对吧？黑色苦礼帽。但扭蛋机真的坏掉了，你们把它扭坏了啦！不是啊，是那个板跑掉了，放回去就好了。真的假的？大家知道大家这么会扭，我以后就知道了。我以后知道要多那个多备一点扭蛋。我太惊吓了，还是有没有人要敲完再板？有没有没扭到的想敲完再板？嗯，对，因为我这周还想要再修一下下。敲爆！你们真的想要再敲完那个吗？你们想要再敲完复刻一次吗？对啊，甚至排接机也坏了。第一个活动完真没得扭，真的假的？多倍合照券，
再交完一个活动，先让我休息一阵子啊。如果再办完活动，我都会说好累哦，我近期不想再办活动了。然后就是，我那天结束，我就跟那个 staff 们说，那个大家应该就是应该会有几个月看不到我，就是对我每次办完我都不想再办活动，太累了。谢谢钟莹的带你去流浪，谢谢钟莹的带你去流浪，谢谢钟莹。然后 staff 们就回我说，可是你上次活动也这样说，你上次活动说你也说你不想再办了，太累了。然后嘴上说不要，然后身体很诚实还是办了。官网出一个线上扭蛋，怎么线上扭？怎么线上扭？线上我帮你们扭，这样是不是？多倍合照圈，敲完拼图，那拼图出成商品吗？谢谢悠悠的红玫瑰，谢谢灿烂的红玫瑰。你办这么大的活动，真的是该隔几个月一次就好，太累了，真的太累了。拼图挂起来感觉就超赞。你说拼完自己挂起来吗？我觉得这次的活动我自己觉得很满意的，但就是这次活动真的太大了，两个人办真的是半条命都没了。有那机会，嘎啦嘎啦。大家最喜欢哪一个环节？大家最喜欢哪一摊？啊，办到我真的是觉得，哦，好可怕哦！谢谢一凡的一颗星，谢谢一凡，谢谢庆庆的，哎，刚那是什么？那个水晶四叶草吗？哎呦，真的是太可怕了，魂都没了。我活动办完那一天，我直接大睡特睡，然后睡就睡，然后起来吃个东西，再继续睡，然后再起来吃个东西，然后再继续睡，然后那个周期大概是六个小时一次。现在静静的一颗心，然后大概睡了三次这样，我大概总共睡了18个小时。我就想啊，醒啊，睡睡睡睡睡啊，醒吃点东西啊，再睡睡睡睡睡啊，哦，时间啊，再吃点东西啊，再睡。太累了，我真的觉得很可怕。我觉得这是我办过活动最累的一次，然后是累到我觉得，哇塞，我从来没有这么累过哎。就是有吓到的那种，对。我直接睡了好几轮，然后这几天我应该有睡什么，睡那种12个小时啊，然后起码应该都有10个小时，所以我现在算是精神蛮充足的，对，但就是想说，哦，我有点想要再休个几天，我玩到都累，我真的超累，我就是我一直想说，哦，就是玩游戏应该不会这么累，就是我对大家玩游戏应该不会这么累，没有，我的摊位超级无敌爆炸累，我累到我后面我真的觉得，嗯，为什么会在这里？然后说我真的好累，因为我前一天只睡了2个小时，然后我就问说，那个可以帮我买 Red Bull 吗？然后我整个人魂都快不在了。哎，我忘记还有这个东西了。对，以后先唱歌再玩游戏。我吼到后面完全没声音。对，我一直鬼吼鬼叫，然后后面就没声音了。中暑不知道哎，但就是累，整个人很累。对，以后游戏不可以，以后要先表演完再来玩游戏。瑞布其实蛮心疼的。对啊，我想说啊，我魂都不在了。但这场活动才刚开始，不行，我一定要撑下去。我喝瑞布。我喝瑞布。
然后就是我原本想说，哦，可以找要找人去帮我买 Red Bull。然后后来就是 Steph 就从旁边变出一罐说，这里有一罐，然后我就说，哦，好，谢谢。然后我就在那边喝 Red Bull， 然后我就觉得，我说你不在，还好刚刚。但我觉得是一场很难忘，而且我觉得应该是很特别的一场活动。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参加过，可能其他类似的吗？我觉得应该不太会类似。我觉得这个活动的发想从头到尾都蛮特别的嘛。结果您更少，对，两个小时，而且是我在哪？这里是哪里？今年最难忘的一天，超赞的活动，太特别了。大家有开心就好。我看大家给的反馈基本上都是开心的，我看自己看了也很开心。欢迎大家可以多多分享。对，而且这次工作人员超多，还是这次大概找了15个有吧，总共。我在现场还在焦虑，人会不够。对啊，我超焦虑，然后想说，哈，五场部会不会来不及布？撤场会不会来不及？然后想说，哦，要怎么办？要怎么办？谢谢坤弟的带你去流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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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带你去流浪，带你去流浪。耶耶耶耶耶！谢谢宽弟的告白气球，谢谢，谢谢宽弟的告白气球。我以后要分时段，请主持人来帮忙顾摊位。此时段是主持人顾摊位，让主持人来玩。哦，好像一个人玩这些时段真的太硬了，但我觉得大家都玩得蛮开心的。拍摄机，但拍摄机真的，以后可能很难再出现了。刚刚四五刚拍摄，但是现在钱就不少，真的啊。欸，他不是五星好不好？他没有，虽然我一开始跟他开玩笑是五星，但我还是要给他。对，他不是五星。爱是的哒哒哒哒的梦里。我抓的扭蛋的数量，我真的以为够了。然后后来那个 Steph 走进来跟我说，扭蛋没了。然后我说，啊，扭蛋没了，活动才过一半吗？还是三分之一？扭蛋没了，我想说，哼，怎么办？我说，你去问阿童。他说，我给不出答案。不要什么都问我。嗯，谢谢阿 Kira 的圆梦烟火，谢谢阿 Kira 的烟火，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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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幸运也没有哎，催员工对，不到哦，不到一半吗？那大家出乎我意料之外。那有人收到整套的吗？整套，很多人整套的吗？两套哦，有隐藏版但没有整套。那这活动辛苦了，谢谢。五个好饿怎么办？你真的很饿，多吃点。那你可能真的太饿了。大家都扭几颗啊？我是想要大概做个调查，就是有没有人是想扭更多颗没有扭到的？因为我想说，这样我未来比较好抓数量。我以为我已经抓的很多了，没有想到活动券才过不到三分之一就没了。原本剩6个圆啊，现在蛋白粉一瞬间就没了，3-4颗左右，扭了10个，重复4个，我
为什么？洗的蛮散的。对啊，我洗的很干净哎。你有两颗，两颗。五个派就四个充满力量。六颗加包子松一颗，刚好整套。有四颗没重复。谢谢贝罗的千纸鹤，耶！谢谢卡尼尼的啾啾你哦，耶耶耶！一颗力量，一颗好饿。那感觉有松整套的还是少数哎，嗨嗨藤弟弟，对吧？有松整套的还是少数，连上有一个机会都没有。对不起，对不起，我下次会多背一点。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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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啊？五个推坑拿去换掉一个，收整套再进行中。哎，对了，大家，我看到 report 有人说整心很扁，那我就必须得说一下，我记得我直播也跟大家说过。对，我直播我跟大家说过，因为他是抽真空，就抽真空一定会扁。他抽到的时候，麻烦帮我把它揪揪哎。对，因为抽真空，你要把它这样子拉一拉，拉一拉，因为它是真空的，你不管怎样，它一定会扁，也不可能它直接这样砰起来。所以，请大家帮它整复一下，对，就是那个按个摩，对，大家那个拿到枕头，对，不要说它很扁，拜托，就是帮它就是。拉一拉，拉回来，拉回就是原本蓬的样子。没办法，因为不抽真空的话，你们更难收。那拍一拍，拉一拉，它就蓬了。你要把枕套套上去之后，对那个脸打。请在还没套枕套之前做这件事情。抓着脸拉一拉，嘿，怎么脸有点痛？把脸拍肿，你的脸痛痛的。哦，喝太多阿萨姆，但好快乐、哦。而且我活动那个活动结束后的这一周，就觉得过得很快乐。枕头上都很难塞，还好吧？用蓬之后很难装一整套。哦，好吧，那就先装好了。扭了13个，结果只有凑一套，那也还好啊，那有5个啊，因为他一组就7个嘞。今天有点可爱，有点可爱，谢谢，耶、yeah ！Gonna tell you better you could。哪天不可爱了？每天都可爱。可爱 every day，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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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蛋有声音自动浮现那种，是不是？哥也说这包枕头赞，真的假的？我那天超人在帮你推销周边，很棒很棒，就是需要你这种人，可可爱爱，陪你七七乖乖，什么可可爱爱？我不想说歌，啦啦啦啦啦。希望大家有来玩的开心。哒啦哒啦哒啦。被窝怂买帽子买呀、啊，买呀、啊，怎么不买？哪次不买？都买呀、啊，居心叵测。那天听到对话，隐藏版是什么？怎么告诉你？没有，他拿起来说，他现在说才不告诉你嘞。本来要买帽子，结果其他人直接买光，买呀买呀。哎、欸，我们有更新上去了吗？有有有，那个莉莉的官网还买得到，才不告诉你嘞。没有啊，真的是长这样子。哦，很会推销。
那算了，情人节要开心啊！谢谢，谢谢你的支持，只要网络下单买，买起来，买起来就赶快帮你出货。这点放到问答太过分了，当然呢、啊，当然、啊。请问隐藏版的文字内容是什么？才不要是你的。关注关主题是说，不要告诉你。我才不要告诉你的。现在网站上什么东西都没有，真的假的？因为我们之前要把那个就是商品整理整理之后，就又先把它全部下下来过，没有吗？推下代购的包真的厉害，去哪里买？我的 IG， 我的 IG 有连结。我的 IG 的那个个人简介那边有连接，可以点。活动时，活动刚开始有人抽到问答，问答抽到问扭蛋课本，没有人抽到，笑死！啊，那怎么办？流动摊贩，听完明年年历吗？悄悄看啊，悄悄看不一定会出现。我抽到隐藏版，上面写啥？才不告诉你的，才不告诉你的。不知道，不知道。那大家这次最喜欢哪一个周边？小屁孩。大家最喜欢哪一个周边？抱枕。哦，大家知道那个嘎啦嘎啦扭出来有一个是手机架吗？你们知道那个手机架要怎么用吗？不要给我拿开瓶盖，我会傻眼的。你要说，哎，这个好像拿是蛮适合拿来开瓶盖，它不是拿来开瓶盖的。嘎啦嘎啦。那所有人看到都说是开瓶盖。不是开瓶盖的，写真蛮有质感的，谢谢。那个写真那个封面是我特别选纸，你们要仔细看。我知道你们一定没有看到，对不对？那个纸的封面是我特别选的，然后它是有带有点珠光的。现在不知道对不对？来，赶快把写真拿出来看。你要把它这样子对光看，看看看看看，你就会发现它其实是珠光的哦。我知道你们一定没有发现，所以我要特别强调这件事情。那个纸都是我去厂商那边自己选的，麻烦大家就是注意一下我的小心思，谢谢。不是开瓶盖，但它也不是气垫手机架。对，它是，你需要哪一个来？阿顺，帮我把写真拿来，谢谢。对，纸张都有特别选过，不是珠光，不是这个珠，是珠光，不是拿来当鱼钩，纸很有质感，谢谢。可以当做钥匙圈，对啊，它可以当钥匙圈，也可以当手机支架。写真书、帆布、海报、抱枕、明信片、扇子都好喜欢。你很会讲话哎、欸，倒着写的 T96。有开过的吧？在那个充电的那个旁边，有人吃，当然，那个棒棒糖哦，我也要讲那个棒棒糖，那个棒棒糖就是，哦，看到那个棒棒糖应援的时候，我说啊怎么办？大家的安慰奖也是棒棒糖哎，但应该没关系吧，是不一样的。他们那个很可爱。对，他们那个很可爱，是我哎，是我哎。是我哎，好，来，大家可以这样仔细看看，它有珠光，要让对光稍微看一下。但写真跟帆布海报特别喜欢，耶耶耶耶耶耶，嘿嘿。请问它究竟，它预设究竟是什么口味？我不知道哎，它就是棒棒糖，甜甜的口味，就是甜甜的口味，跟我一样甜这样子。那应该蛮不甜的。
糖糖棒棒糖比较会讲高级，最好啦，又知道比较高级。谢谢 BB 的分享，无糖蟹哦，应该很甜，谢谢。啊，那大家有没有那个？大家抽到哪一款的那个叫什么卡贴？棒棒糖吃不出味道，就是糖啊！你们要仔细看啦，它上面有那个珠光，要仔细看。QQ。哎啊，那个瓶开瓶盖那个没有那个啦，我没有开瓶盖啊，有啊，那边哪里？我来示范给你们看怎么用。嗯，这个不是拿来开瓶盖的，它是这样子，它是这样子，这样子，然后它就可以立在桌上。哎呦，哎呦，你错了。哦。这样子哦，是在这里哦，然后是这样哦，是这样子放哦。我看看，光是在想说，为什么它会倒？我想说，为什么它长得很奇怪？谢谢 Oh My 的 Jelita， 对，示范错了，对，然后它是可以这样子，来这样子。这样子就可以看了。不要拿它来开瓶盖，它会断掉啦。哎、欸，你看多可爱！你看，还可以把我挂在钥匙上面哦。后面是骷髅哦，多可爱，是不是？不要我看了。没有，这瓶盖开不开好吗？不要真的有人拿一个开瓶盖，真的是傻眼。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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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庄的金牌，泡泡系列照片超爱，耶耶耶耶耶耶！嘿嘿，晚上跟泡泡的，我觉得很好看耶，很有那个气氛，很有那个氛围感。开瓶器不要，谢谢 Ron 的红玫瑰，金属版就可以开瓶了，嗯，是没错啦，当然是不行啊，这么可爱的东西你忍心吗？负责开瓶的没有这回事，不会有这个东西。金属徽章也难，对不对？金属徽章也超级无敌值得收藏，大家成本超级无敌高的。哭晕在厕所。我那天被很多人用怨恨的眼神来盖章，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大家都输我吗？他们玩游戏输。说你太强，哪有？哎、欸，很多人秒杀我，好不好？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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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一抽进去不知道怎么赢。可是我不能帮你抽签呐、啊。真的好强，最好啦，你很强吧？我是不是要赢？怎么赢那个监狱？所以基本上抽到监狱的人都输了，是不是？监狱好难，好难啊！我以为监狱是最简单的耶。夜的灯，夜的塔西里。哦，应该是我，应该是套圈圈最烂。我连怎么玩都不知道。
那我说还可以，吃饭了就可以玩起来，耶！突然间想到毒下刀就被秒杀了，哈！肢体障碍，监狱很难吗？哈，我觉得监狱还好哎，所以你们觉得所有的是监狱最难，是不是？そこに今のそこにあるよしなし。开始吹文迪，这样就秒杀两次的我，看起来会更强。套圈圈粒子一个人又把我套完了，耶、yeah! ！帮你们完成啊，不好吗？达摩应该机会最高啊！我一开始觉得达摩超难嘞、欸，我已经买达摩回家练习了，笑死了！数问题抽不到。啊！可是也才六支签呢、啊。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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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ecret base， 圈圈最简单吗？圈圈很难套哎、欸。大きな希望を忘れない。10年度の8月の。不好意思，那些青阳只有监狱 QAQ 帮你 QQ， 不要难过，小糖糖不要难过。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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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圈圈很难啊，圈圈很难套哎、欸，圈圈超难套的。谢谢猴子的红玫瑰，耶耶耶耶耶耶耶，开了我。下次去学吃。那你们还会想要有这种类似的活动吗？真的是很不一样风格的活动。谢谢刚刚的钟情玫瑰，谢谢。下次可能只有泰拳我才有机会赢了，笑死！很棒啊，只怕你太累，要我要学吃。拍些机会档期，对啊，如果您还有力气跟意愿，当然好不到了。那有没有大家有没有听说，比如说哦没有来，然后觉得很可惜，就是下次想来的。一年一次就好，半年一次你可能累半年，真的。那现在我没有丢水球，没有这个环节，没有这个环节，这收拾太困难了。有我疯狂案例，每个人都听起来没去，好亏，是不是？是不是？就说来了吧，都不来，没来的话可能哭晕在公司，是不是？有来很超值，有没来的盆盆说觉得心动，是不是？错过不在。但这次的人数其实比我预期的很多，多很多哎、欸，没来太可惜，真的。啦啦啦啦啦！看到照片就超想来，连我都觉得很赚。大家这个也跟朋友讲，你要问他，你要问他。朋友没来，超难过。这次比我预期的还多人。我原本预期可能就是不会这么多人。他们说好了，他们居然吗？居然吗？谢谢阿邦的弹幕，谢谢扭蛋不够。好，那请大家在底下留言，如果我下次再出这种扭蛋的活动，你们一个人要扭几颗，让我来可以大概算一下，大概算一下我应该要备多少量，这样
拍贴机真大排长龙，没办法，我已经尽力了，它太贵了。韩国同事来。下次直接买了，买什么？最多十颗。直接买台机吗？买不起，买不起，至少五个。扭蛋机要多买几颗，十颗，应该是扭蛋要多备几颗吧。下次直接买一整套。现场气氛会影响哦，好吧。期待下次扭蛋有半场券，不会，不会有这种东西。一套七颗的话，应该十颗起跳哦。哦，游戏券，听说很多人跑去摊贩那边问说，还可以再买游戏券吗？没有了，卖完了，没有了，再玩下去那个，再玩下去时间会不够。等一下一次关主要先睡饱，但我活动睡不饱已经是定番了。谢谢阿邦的缘分相遇。扭蛋有半场券，他要准备很多，你们好奇怪哦。吃个午餐就没了，增加可能会玩到晚上，真的。谢谢光太的钻戒，耶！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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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有没有人想说，哦，我等一下再去买，结果就没了？谢谢果酱家的熊宝，喵！汪汪汪！汪汪汪！谢谢果酱家的织女熊宝，谢谢果酱家。尤其是想要血池的我，大家最后都在干嘛？什么最后？第一次玩拍贴不知道吃纸条，对啊，拍贴都是吃纸钞比较多，好像比较少是吃那个吃零钱。好像一直广播说升级章，对啊。还有好好的推销。拼图很难，对啊，不难不难，我就不会出这关啦。觉得那徽章很赞，那徽章超贵，那一颗就超贵了。我要最后一张选择 Lucky， 拍业绩要当机两次，没办法，大家太热门了。那个拍业绩应该很少遇过会要连着拍的时候。他应该从进来到出去都没有休息。对啊，对啊。我说那个拍贴机都没有休息。如果之后还有拍贴可以放张椅子，是要坐吗？还是要踩？要垫脚？负面推销，哎，他们都听到金珠、蓝珠还有很多歌，都跑去买了，居然还有很多歌，笑死！但我们回来再看的时候，拍立得真的还有很多。对啊。那个特别，你是克南米，对不对？那一颗超贵的，有没有100块？但拍贴我发现蛮能够撇出条码的刘海，可以刷条码，可以想一些关主坐着玩的游戏，我也觉得镜头有点低，要半蹲。我拍的时候持续半蹲，然后五秒内左右横移很极限，没有，因为如果再放椅子的话，你们就会没有空间站了。我记得成本不便宜啊，但我忘记一颗多少了。这场活动超可怕的，赤字超可怕的。一人走着，只是不再并肩了，真喧闹。啦啦啦啦啦！我拍坏掉。神经猜测。啦啦啦啦啦！哈哈，汉克，能看到你真的。抓来宾当关注。
灵魂拷问，大家拷问一下吧。你看我占的篇幅这么少，还敢说？人生有时有的，啦啦啦啦啦。太可怕了，下次应该要找那个老板来顾摊，要有那个其他人的时段。要比如说嘉宾来顾摊，一小时嘉宾来顾摊。亲爱的，只期待后来的你能快。妹妹来顾摊，员工来，嘉宾来顾摊。最想的妹妹顾一下摊，堂堂来顾摊，不行，那个摊位会被嫌烦。同事来顾摊，嘉宾声音更好。还是下次应该做一个嘉宾来顾摊。存 QR code， 我不是提醒大家要存，记得存 QR code， 要先拍照拍起来。怎么大家忘记了？QAQ， 堂堂顾摊感觉打起来会哦，这明明就是我赢。QQ 来顾摊直接拍到门口，不会，我不会让你们这种情况发生。快乐 ，QR code 时间太短，其实已经蛮长了。啦。堂堂来顾摊，可能不会让没有人顾看，然后那个安慰奖都没有发出去。体验祭典，他跟我体验就好了，不给你们玩，他跟我体验就好了。第一个，我们还深爱着。先让 Q 闯堂来，你们这群人，你们这群人。嗨，小雨。晚安哟，呦呦呦呦呦，呦呦呦呦呦呦。人生值得，我都不敢说我被情绪打到脸，我怎么会打到脸？叫我吗？没有没有没有，呦呦呦呦呦 ，check it out。其实我真的蛮喜欢办活动，然后看到大家的反馈，然后跟大家一起玩的那个气氛，对，但是办一场活动真的是耗费太多精力了。就是我很喜欢办活动，我也很喜欢跟大家一起玩，但其实办活动压力蛮大的，就是因为我想要让大家每一次都觉得说很超值，然后觉得很开心，然后想要让大家是满足的回家，所以我每次办活动前我都觉得压力蛮大。就是如果我这场活动我没有设计好，如果大家没有玩得开心的话，我是不是要被骂？对，就是对于精神上的那个叫什么，精神上的疲惫也是蛮辛苦的。对，所以但我还是很喜欢办活动啦，就是因为常常会有人问我说，就是你这样就是一直办活动你不累吗？我就说累啊，可是因为我的粉丝很喜欢参加我办的活动，然后他们参加就是我看到大家很开心很满足，我也会很开心，就算我知道过程很累，然后可能这个活动就是很棒，对。在干嘛？牛咬他。对啊，但是就是毕竟所有的可能都要先设想一遍，对。一手包办，无线电力一手包办。不管商品还是活动，全部都是。全部都是，对，我们没有找活动公司，无线电力就是活动公司。然后活动公司员工几位？两位，老板员工没。对，我们只有活动当天有找工读生，对，然后其他都是我们自己来，对。
集全体，两人集全体。基层教育就超棒，谢谢。谁敢说不好？你说什么？你要说什么？无线电力大合照。无线电力大合照，两人。サバがバカしいだろう。第一次参加活动，真的觉得参与感满满。对啊，可是我就很怕，我如果以后没有办成这样的话，大家会不会觉得就很差？想太多了。猫になったんだよな、君はいつかふっと現れてくれ、何気ない毎日を君色に染めておくれよ。对啊，当然就是每次大家给我，所以你们真的要多写一点，就是多写一点回馈，多写一点就是 report 啊给我看，这样子我看了我才会就是哇，下次我还有动力再办活动，不然就是办活动真的是要策划很久的事情，然后真的是就是对蛮累的，所以大家如果可以多给无线电力一点鼓励的话，我们会很开心哦。对，听说有人不知道公司名称叫什么，听说有人问答题答不出来公司名称。Hello， 你们的纸袋上面就写了这四个字，还有一个人答不出来，到底怎样？那已经是我写最多字的一篇了。对啊，麻烦大家给我们一点鼓励好吗？你是立税员工负责无线电，对，就是对。但没有在卖无线电。对，没有在卖无线电，不要再写错我们公司的名字。唉，有个无奈的，就是有人不知道公司名称叫什么。无线电。不是，那个信封看一下嘛，不知道那个翻过来看一下就有啦。套圈圈书报，你昨天还去夜市练报，下次来那个血池是不是？平常回老板话都不超过三句的，好啦，你很棒。100分，小糖糖100分，鼓励交换鼓励，对，没有，我已经那天鼓够多了，现在需要休息了。谢谢擦了我的紫色泡泡，谢谢。啦啦啦，我再写一下写号那问题，就那出去有2000，笑死。谢谢擦了我的双手比赞，谢谢。下次要学人技吗？再说，太累了。可以帮你出想法，有啦，我们自己，我需要想法的时候会问大家。谢谢庄的金牌。好想抽到写公司名，抽到 YT 影片集录。哎，我就最喜欢出那种刁钻的题目。我们下次直播再来，就是再来回答一下，就是你的题目的问题。谢谢沙鲁的双手比赞。对，我们今天就是先稍微聊一下，对，我们不要一次就把话题聊完，不然我又不知道要讲什么东西。没有东京机票啦，你们要抽给我是不是？谢谢大家，欢迎大家抽给我东京机票。几部影片到底谁会知道？你们 YT 点开看就有啦。谢谢土司机的投票给你，谢谢。啦啦啦啦啦。李佳丽名字有几话？那李佳丽名字有几话？大祥姐，对，大祥姐环节，下一次是 QA 大祥姐环节，对，我还给你们祥姐哦，多赞！题库对答案，对，题库对答案，可以翻出考。手机拿出来，不是我这些东西根本就是直播上跟 IG 上都会出现的东西，还有 YT 上面会出现的东西，所以如果有仔细看的人的话，就会知道答案。题目其实是有很难的，有简单的。对啊，有超级无敌讨人厌的，就是那个李佳丽名字有几画，我自己都不知道，所以有几画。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三二十二十四画。没有人去算，就是去算题目。好吧，24画。奶奶拿手菜，我哪里没讲过？我直播讲超多遍，你现在跟我吵架是不是？你现在跟我吵架是不是？你觉得你吵得赢我吗？玩 gay 啊！我明明就讲超多次，还在说听他开始偷算。
24话，哎、欸，那其实不难哎、欸。我搞不好我一个字，我三个字抵大家的一个字哎、欸。有没有人一个字就是24话？很有自信的只玩三题吗？时间走过。有没有人一个字18话？一个字抵我两个字，笑死。有可的签名都写不下去。FS 级我不熟，没事没事，未来会慢慢了解一些的。那其实很多 FS 级，对，很多 FS 级的。有没有？我应该分的蛮平均的，我没有特别什么。对，妹妹名字的那题有人答出来，韩寒以外的韩寒以外的人吗？有啊 ，QQ 啊。错了错了，机会。哎、欸，这次我觉得那个大奖很棒、欸，哎，是和。合拍拍贴机耶，我觉得超棒的。有没有抽到的人要来分享一下心得？超棒！有没有人很扼腕没抽到这个？超好的。超羡慕。没抽到先去走心，不要走心，不要走心，可以啊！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天灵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生日快乐，恭喜你又长大一岁了 ，Happy birthday to you！呦，生日快乐！我要打本名，没关系啊，不用打，可以不用打本名。我开始以为是拍立得，想说有了就没特别去抽，没有，是拍贴。谢谢克里斯的红玫瑰，谢谢。就发现是拍贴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啊，我好想要。看大家在那边嘎啦嘎啦，我就是好想看到大家抽到大奖的时候的反应，但没办法，我就跟大家玩游戏，没有机会看大家的反应，我应该加一台机器在旁边。而且我都没有机会去体验到就是其他摊位这样。谢谢悠悠的好多爱心气球，对，都没有时间去看其他摊，不然感觉是蛮好玩的。未来有机会再有这个游戏的环节吧，感觉大家玩得很开心哎、欸，好像要帮我们拼图，当然，不然太难，大家也会就是玩得很痛苦，很难过。我的钱包很难过，是不是？被秒杀的很开心。拼图工作人员帮忙，真的难。黑色拼图，你是很会拼拼图，是不是？超开心。幸好拼图只要排队，拼一次还要花钱。啊，拼一次50块。看你玩的开心，最开心，耶耶耶耶耶！真是差点拼不完，就说不简单了。谢谢悠悠钟情玫瑰，耶耶耶！你这还真不管多赚多少，那你给我拼不出来的，就给我多拼几次啊！哎呦，
没电了啦，嘿，这样看不到我耶。哎呦，出事了，出事了，老板。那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耶、yeah ！听一次250，听不完节目说拼完拼图带回家，财富密码选择，笑死！听不完就再一次，多拼几次就会过了。没有，那个250，我可能会找那种，比如说25×25的。然后那个图案大小这样子，然后25×25，拼完换八掌卷，25×25那个拼完10分钟内拼完换八掌卷，谢谢小亮的追踪，没有10分钟，然后不给图。整鼠人小弟先开5个章就好了。谢谢悠悠的千纸鹤，谢谢悠悠。我跟你们说，我小时候买过一个 Hello Kitty 的拼图，然后呢，就是我跟涵涵信誓旦旦的说我们会把它拼完，然后爸爸才让我们买，然后结果到最后那整组拼图被丢掉，因为那个拼图不见了，然后我们根本拼不完，我直接放弃。八堂卷都要难换呢。直接放弃，要拼要吵架，你说我拼到吗？还是大家拼到吵架？好啦，大家差不多也开始打内容了，今天差不多，聊得很开心，下次可以再继续聊。啦啦啦啦。我想说他挂不挂得上我的睫毛，挂不上，可恶。多数拼图寿命少了几块，然后就丢了，真的。625找妹妹拍拼拍 YT， 感觉好像不错。谢谢阿基亚的钟情玫瑰，谢谢。2幅拼图混在一起，不要不要不要，我会生气，我会拼到生气，不行。不拼完不睡觉，就自己先睡翻。套圈圈。さ、最後のキスはタバコ。拼到睡着。库里基是去交朋友的，为什么？怎么说？有认识很多人是不是？直接放弃开始玩手机，真的，我没有那个耐心，拼不完。敲打磨很难，蛮难的吧？原本在测游戏的时候只有弟弟成功哎、欸。谢谢刚刚的缘分相遇。所以失败的都输弟弟。对，失败的都输弟弟哦，因为弟弟成功了。那个达摩失败的都输弟弟哦。Be my love, いつか誰かとまだ恋に落ちても。喉咙还没好，硬要唱。啦啦啦啦啦！把自己输给他，你说输给弟弟吗？好啦，你很棒喽。歌えるまで。大家看，大家都玩得蛮开心的。输给弟弟不亏。大家可以打内容啦，我先来按好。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時間が動
気出そうとしてる忘れたくないことばかり準備交班，好的，拜拜呀，大家，大家，大好的咪，要来念榜喽，我要开始喽，可以吗？我要开始喽，第一名是香菜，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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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意外被老板虐了，对不起，我不是故意要虐你的，但看大家就是嘿，我赢大家我还是很开心的。下次还有机会能回来挑战，可以。那我要支持，还是我们就是明年也办一样的活动啊？我们东西也一样，我们东西不变这样，然后我们看到底是。经过一年，到底是你们练成了，还是我比较厉害？这好像也不错，就是这一年的时间给大家练这三样，然后明年再回来比赛，然后看这样子是谁赢啊！我已经把题目先公开给你们知道了的话，然后明年也是这三样啊，就是要找我比赛也可以啊，那就是输赢的话，就是大家这一年可以练习的。还是人不见了？什么人不见了？你说老板不见了吗？不如这一年商城先上架这三样道具，还是我们去找厂商，然后这三样做我们的那个 logo， 这样，然后就是我们就可以这样，就是大家也可以用我们的库里的这样子玩，然后那个就是达摩上面是放一颗库里头。好像很可爱。对啊，然后那个剑具上面是放栗子头这样，可是好像有点难，好像有点惊悚，先不要好了。莉莉知识问答部分，请问老板喜好多少？我没有被老板踩过，我不知道，踩过你也不知道我几号，好不好？踩过你也不知道，好不好？谢谢你了。拍摄机真的超赞，超赞的。对，拍摄机租的很值得，但钱包很痛，不是，应该是说无线电力的账户很痛，无线电力账户很痛。烟火跟巴掌拳击蛮好奇怪，我怎么都喜欢这种东西。今年最想正常问的，开心就好，有开心就好，你们开心我就开心，嘿嘿。学习好，吃饭好，睡觉会的。期待下次办活动，周日上班 pass， 下次看你这样就久等，居然吗？居然周日 pass 吗？好吧。那你上班加油了，我们就月底见了，希望你可以就是这一次信仰非常充足，然后就是带着这份快乐，然后就是快乐到年底这样子。快乐到下一次我办活动，耶、yeah! 谢谢第一名的小彩，谢小彩，耶耶耶。老板周日不给休，好吧，辛苦了，加油啦，上班加油，耶yeah!第二名是林果果，谢谢林果果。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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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
Oh yeah， 歌单中是不是懂挑懂挑？很赞哦，我也觉得很赞。对，但是对，就是喉咙不给力的部分，我真的觉得很难过。就是我其实就是对，想说我一定要好好的把它唱完。对，但是因为真的是前面真的是被我吼到没声音了，所以我就想说哈，要怎么办呢？对，然后就烧香，哭哭哭哭了。谢谢阿国，谢谢第二名的阿果果，谢谢林果，谢谢。希望这次活动有让你信仰满满。谢谢第二名的阿果，第三名是阿抓抓，谢谢阿抓抓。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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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谢谢第三名的抓抓，就抓抓抓抓。你真的是那个、欸、你真的是熊猫人呢、欸、怎么这么爱熊猫？希望你有开心，希望你来玩有开心，开开心心，快快乐乐。谢谢第三名的阿抓抓，你觉得好玩吗？有没有打内容、欸、我就当你有玩得很开心了。谢谢抓，谢谢第三名的抓抓抓，谢谢第三名的阿抓抓，耶、yeah ！第四名是嘉宏，谢谢嘉宏。我有一种觉得我有讲太多话的感觉，喉咙逐渐在卡。我就不行，我就先不念喽，回个几句这样。好的，好了 ，report 讲。第九是好的，亏哦。给我拆掉你的小剧场，拆，立马拆，给你三秒钟，三二一，希望你已经拆完你的小剧场。I'm watching you。不要再小剧场了啦！哦哟，不可以，不可以！小宇宙，拆掉它，拆掉它，拜托！谢谢第四名的嘉宏，谢谢嘉宏，谢谢第四名的嘉宏，谢谢！不要再小剧场了。第五名是坤弟，谢谢坤弟。却忘了45场，没关系，你的每天有丽丽，不用45场，可以每天获得力量。我原本想要押个韵，但是我发现我其实很不会押韵。对，谢谢坤弟，谢谢第五名的坤弟，谢谢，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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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坤弟。第六名是豪，谢谢香港的豪，一直记太好玩。还可以认识到其他朋友，有人来认识朋友的吗？有没有人认识了？就是，比如说翠友见面，还是 那个 IG 叫什么 ？IG 上网友见面，有没有？就是哦，终于见到本人，哇，原来本人是这样子。然后有没有什么寒暄几句之类的？期待下次活动，我也期待，希望大家。之后的活动还可以再来玩，谢谢谢谢香港的好，希望下次活动也看得到你。谢谢第六名的香港的好，谢谢好，下次再来玩呢。第七名是侯颖，谢谢侯颖，谢谢侯颖，耶耶耶耶耶，谢谢第七名的侯颖，侯颖还在吗？谢谢。谢谢久不见的侯颖，耶、yeah ！谢谢第七名的侯颖，谢谢，耶、yeah ！第八名是果酱酱，谢谢果酱酱。丽丽直播辛苦了，不会。好赞好赞，谢谢谢谢你的，谢谢你的，就是谢谢你的肯定。哎呀，真的不会，没事，辛苦了。就是从外县市过来，大家都辛苦了。谢谢大家愿意把这天留给我，然后来参与这个库利马之旅。对，希望
希望都给大家一个美好的回忆，希望下次活动可以再看到你们。没扭到扭到，不要走心啦，不要走心啦，我们复刻好不好？看看啦，有机会我下次一定会再背的更多的，好吗？背的更多就是背到 大家到时候一定要帮我扭完才可以走。可以吗？可以吗？心得想挤出来，但工作忙死了，等你忙到一个段落记得打一下心得呀，跟我分享，看了会很开心的。谢谢国酱家，别难过了，别难过了，下次活动再玩呀。谢谢第八名的国酱家，谢谢国酱家，谢谢，谢谢第八名的国酱家，谢谢。第九名是卡妮妮，谢谢卡妮妮。有力的夏天最棒了，谢谢。见你手下留情，嘿嘿。哇塞，朋友很棒哎，居然把它让给你，那真的是好感谢那个朋友。你怕来我说，笑死。秋日祭典吗？应该没有，应该那个一年办一次祭典就好了，这太累了。开心，我是卡勒，看你你我是卡勒，我很棒吗？很棒，给你个赞，谢谢谢谢，100分，谢谢雨楠，谢谢你把这个难得机会，就是对，那卡你应该很开心吧。谢谢卡妮妮，啦啦啦啦啦，拍贴好玩吧？我是觉得蛮好玩的。谢谢第九名的卡妮妮，谢谢。第十名是 Little Sugar， 谢谢小糖糖。哦，你讲，给我下去，给我下去。跟朋友分享去库里记得感想，那个拍野鸡太扯了，拍野鸡真的太扯了，那个无线电力好痛啊。哎呀，现在我才不会打这么大的，长话短说是我的宗旨。好啦好啦，知道就知道，知道你很就是很努力的，很努力的，有把想说的话都说出来，太好了。喉咙真的保重，会的，会保重的，会保重的。虽然最近可能有累到，声音比较可怕，但我会好好休息的。周日有缘再相会，好的好的，谢谢 Little Sugar， 谢谢小糖糖，我会多多休息的，没事就休，耶、yeah ！谢谢第十名的小糖糖，谢谢 Little Sugar。第十一名是庄，谢谢庄。活动辛苦了，身体很好，好会的。会好好照顾的，真的太可怕了。监狱体验呢？没有，我很多也都被秒杀，对，就是不要看我这样秒杀别人，我也是会被大家秒杀的。就是我甚至还没准备好，已经结束了。我想说，游戏体验，换我没有游戏体验的。拼图囚犯说。想想想想想想再想想，合照卷机会多一点。你是说扭蛋那个吗？那个好像十分之一。对啊，其实算蛮多的耶，有抓过了。没有，那就太多就比较随机了。它就是要有那个精准的那个数量，嘿嘿。不少吧，我看蛮多人拍到的啊。好啦，谢谢第十一名的妆，谢谢谢谢妆，谢谢耶耶耶耶耶。手气，大家的手气很重要。我有看到第三颗就有中的，一定是手气。谢谢第十一名的妆，第十二名是钟莹，谢谢钟莹。一直直播辛苦了，不会。
抓到圈圈，糖肉炉跟铁腿面。嗯，有好多了，有好多了，只是我是就想说啊，再多休几天，能休尽量休，把没有睡到全部都补回来。谢谢钟颖，谢谢打很多哎，感谢您，谢谢第12名的钟颖，谢谢钟颖，谢谢，耶耶耶，谢谢钟颖。第13名是阿 Kila， 谢谢阿 Kila。捞金鱼跟吊水球也太麻烦，好想一直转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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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好玩的耶！各种辛苦啦，请多休息会了，我会把握时间多睡，能睡就尽量睡，当个睡美人，不起来了，不起来了。谢谢第13名的阿 K 啦，谢谢阿 K 啦，耶！第14名是健全，谢谢健全。金鱼跟圈圈被老板虐，哪有那种虐人？车被晒到故障，太夸张了吧？为什么？太热吗？近期累累那样，小小没事没事，多休息，有空多休息呀、啊，别太累了，不要跟机器一样，不要跟机车一样累累。机车，我刚刚看到那个叫什么什么轮速感。感知器，我想说机器不是机车，不要跟机车一样累累。谢谢粉丝戴莉莉周边，一定都是李莉莉的粉丝吧？谢谢第14名的健全，谢谢健全，谢谢耶、yeah。第15名是天灵，谢天灵。还没有呢，看一下。啊，把怨气拿来抽位置是不是？看了很用心，很有特色，谢谢。要跟栗子跟旁边的姐姐说声辛苦了。啊，他比了一个赞。不会不会，你们开心最重要。谢谢大家愿意来。谢谢天灵，小第15名的天灵，谢谢小天灵。哦，你坏的是汽车，对不起，我以为是汽车。谢谢天灵，第16名是佑佑，谢谢佑佑。希望下次还可以去玩，老板好强，有吗？我不觉得我很强哎，我也是会被大家秒杀的、欸、我被好几个人秒杀哎、欸。很想跟其他人认识，可是不敢。可以，你要跨出第一步，大家人都很好，不要紧张。你可以的，加油！希望下一次办活动，你已经可以就是努力踏出那一步了。没有，不会，怎么会呢？跨出那一步就认识得了人。好啦，今天直播到这里啦，谢谢大家来看直播，辛苦啦，大家晚安，奶奶哟，下次直播见，谢谢大家，早休顾奶奶，拜拜，啦啦啦。